在我的寿宴上，娇生惯养的女儿带着穷书书求我成全。母亲，求您成全，我要嫁给王朗，共享这人间繁华。倩云，今日是本宫寿辰，你带着这来路不明的东西在闹什么？它不是东西，它是女儿的真情。您贵为长公主，却满身铜臭，只知权势，您根本不懂人间真情。难怪就连父亲都宁可留在外室那里，不愿回这冷冰冰的公主府。外室？朱远舟，我为你筹谋17年，已经背着我养了外室。既然你们父女都向往真情，本宫若不成全，倒显得本宫刻薄了。长公主英明，草民定会照顾好云儿，以后这公主府的大小事宜，草民也愿为长公主分忧。分忧？你配吗？柳氏，曲墨，本宫今日一纸休书，将朱远舟扫地出门。是公主。沈双帝，你疯了！你竟敢当众休我！我是当朝驸马。从前是，现在你只是个养外室的丧家犬。旧的不去，新的不来，这公主府不缺男人。长公主，鱼儿已经是草民的人了。您若是不收回休书，不给草民千金聘礼，鱼儿这清白名声就全毁了。母亲，您若是不答应，我就一头撞死在这里，让全天下都知道您逼死妻女。清白。妖邪，青天剑算过了，本宫这辈子多子多福，本宫腹中已有黄丝，这公主府未来的主子多的是。一个不随皇家姓氏，帮着外室欺辱亲母的女儿，本宫不要也罢。母亲，你不能不管我，你怎么能不要我？看着跪在地上的女儿朱浅云，我的气血上涌，指着她的手都在颤抖。你再说一次！是。云儿，快起来！今日是你母亲大寿，莫要胡言乱语。是啊，你这孩子定是吃醉了酒，快随我们去后殿醒醒酒。母亲，我心悦王朗，他也唯爱我一人，我要与他在一起，共享这世间繁华。我沈双帝捧在手心里千娇百宠的独女，竟然看上了这么个东西。一个落榜了3次的穷秀才，连考举人的银子都是自己老娘拼了命一点点攒出来的。不是我瞧不上王坚，他眼里那满满的算计都快溢出来了。从小在后宫里挣扎活下来的我，哪里看不出他那点小心思？若是我今日不同意，又如何？你根本就不懂这人世间的真情，难怪父亲都厌弃于你，宁可留在外室那里，也不愿回这金碧辉煌的公主府。外室，朱远舟竟然背着我养了外室。我与驸马朱远舟成婚17载，琴瑟和鸣，伉俪情深。我从不知他竟然背着我养了外室。你若是不同意我和王郎在一起，那我也不再回府，与你老死不相往来。你就一个人守着公主府过一辈子吧，
你身份再高贵，100年之后也是孤家寡人。孤家寡人。公主，小心！沈双帝，你是大齐的长公主，即便被至亲背叛成笑话，皇家的尊严也容不得你在这里失仪。我到底还是成了全京城的笑话。今日是我33岁的生辰，虽非整寿，可我曾经护驾有功，皇兄待我向来亲厚，往年寿宴何等风光，如今呢？想来不用半日，驸马养外室女儿无媒苟合的丑闻就会传遍大街小巷。小主子只是一时糊涂，您莫要气坏了身子。等寿宴结束，您母女2人关起门来好好谈谈，真不至于非闹到此地步啊！你一个卑贱的下人也敢妄议主子，再敢多言，我就割了你的舌头！今日我把话放在这里，他不同意我嫁给王朗，我就不认他这个母亲了。我倒是不知道你这么坚决，既然如此，那我也只能成全你们了。你看，母亲答应了，我就知道，只要我强硬一些，她总会答应的。长公主放心，云儿是我的命，此生我绝不会负了她，我会一直对她好。一直对她好？你拿什么对我的女儿好？是那夏天漏雨、冬天漏风的茅草屋，还是你教书赚来那仅仅10斤肉的束修？公主，这王坚家境贫寒，家中兄弟姐妹众多，整日靠着他微薄的俸禄度日，连一间像样的屋子都没有，哪里能给小姐安稳日子啊？长公主，这王坚看着就不是踏实之人，眼神轻浮，绝非良配啊！朱小姐从小锦衣玉食，哪里受得了这般苦，万万不可啊！公主，暗卫刚传回消息，这王坚家中兄弟3人早已变卖田地，整日游手好闲，就等着攀附公主府吸血度日。我沈双帝九死一生换来的尊荣，捧在手心宠到大的女儿，凭什么要自降身份，与这等奸猾小人同流合污？小姐，您从小锦衣玉食，哪里知道人间疾苦？公主当年为了助陛下稳固江山，连安稳日子都没陪您过几天。这公主府您的身份都是公主拿命拼来的呀！少拿这些话来压我，你就是见不得我和王郎真心相爱，在我眼里，你就是阻止我追寻幸福的罪人。等你搬进来公主府，咱们就住母亲的风云阁，那可是皇帝旧路找来最好的工匠建造的。你一定没有吃过从岭南运来的荔枝，改日我让人给你送去一筐，让你们全家都尝个新鲜。当年皇兄夺嫡最凶险的那7年，我把3岁的你丢在府中，入宫筹谋，一步不敢停歇。我以为多给你几分宠爱，便能弥补缺失的陪伴，没想到竟养出了今日这般不知好歹的模样。长公主辛苦了，世人只知你尊贵，谁也不知道你亏欠女儿，便加倍疼宠。那些年我忙于朝堂，错过了你整段童年，心里一直亏欠。这些年我拼命弥补，你想要什么我给什么。别说奇珍异宝，便是皇后头上的凤钗，我也曾费尽心思为你寻来同款。公主把所有温柔都给了小姐，只盼着她能懂您的苦心。母亲，父亲的外室已经有了身孕，大夫说是个男孩，这可是我们朱家的男丁，不能流落在外，你赶紧派人去把他接回来。
我也是为了你的名声着想。你平素那么跋扈又不近人情，真是辛苦父亲这么多年，不得不守着你一人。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你怎敢对自己的母亲如此不敬？我哪里说错了吗？若是母亲宽容大道，父亲怎么会这么多年都没有妾室？可别跟我说驸马不能纳妾，允许驸马纳妾的公主多了去了，偏生母亲没有自知之明。我好像第一次认识这个自己疼爱多年的女儿。母亲，王郎家还住在京郊的茅草屋里，你快些让人给我取1万两银子来。户部侍郎被贬，那套3进的院子正要出售，更好可以安顿王郎一家。还有，公主府这么大，再添2个管事也不成问题。王郎的2个兄长把地卖了，无事可做，就让他们来府里领个闲差。您得吩咐账房多给他们些俸给，还有您嫁妆里那几间铺子，地契都给我拿来。王郎的妹妹正在相看人家，不能让人低看了去。哦，对了，锦绣阁的首饰衣服多来几套。王郎的母亲养他这么大不容易，不容易，所有人都不容易，难道只有我沈双帝容易？当初辅佐皇兄夺遗，刀尖舔血，九死一生，都不如现在这般痛彻心扉。我堂堂长公主的亲生女儿，竟然倒贴得如此不知廉耻。长公主您别生气，都是云儿太心疼在下了。我的亲生女儿宁可去心疼一个认识不过5个月的男子，也不愿心疼我这个生养她的母亲。云儿，只要长公主给我个机会，向陛下推荐我，我相信自己肯定会出人头地。我相信自己的才华，陛下一定能看得到。居然还想让我去皇兄那里推荐他，真是好大的野心！一个落笔3次的秀才，也敢肖想庙堂高位。这都是为了云儿。我希望云儿和我在一起，也能过上公主府里的日子，总不好亏待了她才是。王郎，你不必如此。母亲只有我一个女儿，她的一切都是我的。只要我想，她什么都会给我。原来如此，他就是笃定了我只有他一个孩子，所以才敢如此肆无忌惮地践踏我的尊严。这种狼心狗肺的女儿，我要来做什么呢？我沈双帝曾经双手沾满了鲜血，是踏着尸骨才走到了今天的地位。朱浅云，我确实同意你们在一起，但是也有条件。朱浅云，这条件就是从今往后，你不再是我沈双帝的女儿，公主府的一草一木、一金一银，都与你再无瓜葛。我现在最后问你一次，你是要选和这寒酸小生在一起，还是选择继续做本宫的女儿？你少拿这些东西来威胁我，你别想拆散我和王朗，我们可以靠着自己的双手生活，你就抱着你那些发臭的铜烂铁过一辈子吧，我不稀罕。云儿，不要冲动。沈双帝，你且记着，等你100年之后，在这金碧辉煌的府邸里咽了气，也别想我给你烧纸祈福，你就做个无子送终的孤魂野鬼吧。很好，既然如此，那即日起你就搬出公主府，记得走的时候干干净净，不要带走府里的一针一丝。毕竟我公主府里这些沾满了铜臭味的烂铁，可不能玷污了你们2位那高尚又纯洁的感情。搬出去，搬出去，不能让这到嘴的鸭子要飞了。
长公主恕罪，云儿年纪小不懂事，说话失了分寸。可她和您可是骨肉至亲，亲母女之间哪有隔夜仇啊？云儿，听话，快和长公主道歉。你是皇亲国戚，天家血脉，金尊玉贵的，哪能跟着我去受那地里刨食的苦日子呢？不，王郎，我不怕，只要能和你在一起，别说吃苦，就是讨饭我也愿意。吃苦算什么？那些臭铜烂铁买不来真心，我们一样能幸福的生活。好，既然你如此狠心，我们走。王朗，我们离开公主府，现在就走。我再也不要和这种无情无义的女子在一起。被她生出来，真是我此生的不幸。大师种啊，这种话竟然对着生身母亲说出口，没了我，她一无所有。除非她跟我认错，不然我不会原谅她。等等，怎么现在知道错了，后悔了？你要是想让我留下，那就按照我刚才说的去做，取银子，封王郎，迎外室，否则我这双脚踏出这道门，就真的再也不回来了。你似乎误会了什么。汉无畏，你竟然动用皇帝舅舅赐给你的私兵！既然我们要断绝母女关系，那么你身上属于公主府的一切，便都还给我吧。暗卫听令，去把她身上属于公主府的珠宝全部摘下来，一件也不许留。放开！你们这群卑贱的狗东西，谁给你们的胆子碰本郡主？滚开！母亲，你让他们住手！你疯了吗？沈双帝，你竟然让这群奴才这么对我，你会后悔的！你一定会跪下来求我原谅你！我的手！你们这群狗东西，竟然帮着那女人助纣为虐！我是她的亲女儿，血浓于水，她早晚会跟我道歉。你们记住今天的嘴脸，等那天到了，我要把你们统统绑在红透了的铁锅上，亲手挖了你们的双眼，砍断你们的手脚！刘嬷嬷，你瞧瞧，这就是咱们郡主看上的如意郎君。殿下说的是，奴婢瞧着，这种只会在女人背后缩脖子的玩意儿，比之勾廊里只会讨巧卖掰的小兰儿都有所不如。起码人家小兰儿还有2分眼色。偏偏有人被蒙了心智，还当个宝，觉得千般万般的好。够了，母女一场，本宫不至于让你衣不蔽体。暗卫退下，让他们走。沈双帝，你别以为留我一件衣服就能感激你！你今天给我的羞辱，我这辈子都记着。王郎，我们走！这满屋子的臭气熏得我恶心。我以后就算是流落街头、沿街乞讨，也绝不会回来求你，更不会原谅你这恶毒的女人。娘亲，娘亲别走，云儿乖，云儿不吃糖了。殿下，真就让他这么走了？小主子从未吃过苦，身上又没银子，这天就要黑了，不如奴婢偷偷给他送一笔盘缠。终究是我掉下来的肉，若给他一笔银子，让他在外面哪怕买个小院，过他想要的那种日子，是不是也算全了这点情分？不能给，1两银子都不能给。殿下，云儿想要的，
也许真的是那穷书生的情谊，可那个男人，他想要的绝不仅仅是一笔盘缠，他处心积虑勾引我的独女，为的是我这公主府里的一切。只要本宫露出半点心软，那个野心勃勃的玩意儿就会觉得这府邸的大门随时能被撞开。既然他要吃苦，那就让他去看看，没了公主府的庇护，那书生的真情到底能撑过几个寒夕？难道本宫要为了这么个自甘堕落的女儿，任由这种阴沟里的烂虫踩在本宫头上肆意凌辱吗？让诸位见笑了，今日寿宴倒是演了一出不知廉耻的闹剧。各位也看到了，诸氏女不敬长辈，有违孝道，如我公主府的门楣。从今往后，本宫不再有这个女儿，她与公主府再无半分瓜葛。还请在座各位见证，如若今后她做出了什么伤天害理之事，本宫绝不会顾念旧情。长公主怕是气糊涂了，到底是亲生的，能狠心到几时？女子终究心软，这狠话呀，听听便罢了。本宫知道，诸位不信。皇兄登位7载，推行怀柔，这几年本宫收敛脾气，竟要京中传出了什么菩萨心肠。想来诸位是忘了，本宫这长公主的位子是踩着多少尸鬼坐上来的。这大齐的江山，皇兄做的，本宫也享受得。等明日一早，本宫便进宫圣裁，将断绝母女关系之事禀告陛下。这张皮相我确实一直是满意的，若非这17载是场笑话，本宫倒还愿意多看2眼。沈双帝，你究竟发什么疯？那是你的女儿，你的亲女儿啊！不过是些金银钱财几间铺子罢了，你顺了他心意又如何？那王家再不堪，只要你长公主一句话，谁敢不敬？你7年忙于朝堂，不曾好好陪过他一日，如今反倒要断他生路，你这当娘的心是铁石铸的吗？驸马爷，今日是殿下生辰，白日寿宴已劳心伤神。您刚回府，不先问殿下安否，反倒先来撤责，于理不合啊！主子说话哪有你插嘴的份儿？滚出去！当年朱远州只是魏国公府一个身份低微的庶子，在嫡母的搓磨下长大。殿下，臣虽出身低微，却愿倾尽一生护殿下周全，不负殿下一丝垂怜，求殿下给臣一个立身之地。殿下，臣以此生为誓，愿得一人心，白首不相离。此生此世，绝不敢欺瞒，绝不敢背叛，绝不敢有负殿下。柳氏，你还记得17年前那场大雪吗？老奴记得，驸马在府门外雪中跪了3个时辰，十指冻僵，只为求殿下给他一条生路，一个名分。我念你在魏国公府受尽嫡母搓磨，于心不忍，以长公主之尊破格选你为驸马，给你尊荣，给你权位，给你锦衣玉食。17年，我待你以诚，待你以礼，许你独宠，不设侧室，不纳偏房。你要女儿随朱姓，我准了；你要翰林院虚职，我请了；你要体面人前，我给了。我给你的够多了，可我没想到，今日倒要轮到你来教训我、指责我、质问我该如何做母亲。我不是这个意思，我只是为了浅云。沈双帝，你别用这种眼神看我！掌嘴！你打我！你竟然让一个奴才打我！没有我沈双帝，你朱远州在这京城连立足之地都没有。殿下，魏国公府那些嫡出兄弟日日排挤臣、嘲讽臣，说臣只是入赘公主府的摆设，连宗族血脉都留不下。咱们女儿出生，按律该随皇姓沈，可臣若连女儿的姓都留不住，在国公府当真连一点脊梁骨都没了。求殿下成全，让她姓朱吧。好，都依你，姓沈姓朱又有何妨？只要我们夫妻一心，谁也不能轻贱你。当年我忙于朝堂，留你独守公主府，你替我承受御史非议、京中流言，
我渐渐记在心里。我心疼你不易，事事顺着你，对你温言细语，不摆公主架子，一心想做个对得起你的妻子。我以为我的体恤能换你真心相待，可我万万没想到，我的退让与包容，到最后反倒把你养得忘了身份，忘了本分，养出了你今天这副理直气壮、以下犯上的模样。曾经，你便是在园子里贪凉受了寒，或是指尖被纸割破一道小口子，我都要彻夜守着，心疼得睡不着觉。远州，疼不疼？这些杂事今后全交给下人，不许再伤着自己。你若有半点差事，叫我如何安心？这2年，你笑容越来越假，对我越来越敷衍，我不是看不见。你总说翰林院公务繁忙，上峰委以重任，常常夜不归府，我不是没有疑心，我甚至可以让暗卫一查到底，可我一次次作罢了。我不过是念着年少情分，念着你当年跪在我面前许下的那些承诺，可我的容忍与退让，终究是养出了你这副不知尊卑、忘恩负义的模样。沈双帝，我忘恩负义，我不知尊卑。若不是你常年冷硬强势，从不肯低头半分，我何至于在外半分暖意都寻不到？你竟敢让这个老奴当众羞辱我！我是驸马，是这公主府名正言顺的主子。继续张嘴，来人！驸马爷，请您记清楚了，长公主为尊，驸马为卑，长公主是君，驸马是臣。您今日胆敢直呼长公主名讳，此乃以下犯上，是大不敬之罪。按律，本该交由宗人府严惩。往日里，你唤我名讳，不拘礼数，我从不计较，我只当我们夫妻一体，不必被尊卑束缚。事到如今，你连一句认错都不肯。看来我这些年给你的体面与尊兴，真让你忘了，你朱远州在这大齐，在这公主府，到底是谁的臣，谁的人？是我惯坏了你，惯坏了浅云，让你们父女俩都把我这长公主，把这公主府的主心骨，当成了可以随意践踏的笑话。看样子你到现在还没认识到自己错在哪里。既然如此，殿下，是臣莽撞了。你倒是很久没唤我殿下了。昔日是讨好亲昵，今日是保命服软，听着真是刺耳。殿下素来温和，今日这般大变，定是受了委屈，有了误会吧？定是有卑贱下人在殿下面前搬弄是非，挑拨离间，才毁了我们多年夫妻情分。误会、挑拨，驸马不必往旁人身上推。寿宴之上，浅云当众说出你外室有孕，本宫便已让暗卫彻查。你在杏花巷养外室、置宅院、赎亲戚人，桩桩件件，此刻都在这密折之中。本宫只是忽然想起，杏花巷那座宅子是不是太过狭小简陋了？要不要本宫做主，给你换一处更宽敞的？你怎么会知道杏花巷？本宫倒是小瞧了你，一个花楼青庐，竟能引得当朝驸马流连忘返，不惜置千金购房赎身，藏在杏花巷这么多年。驸马爷，那是勾栏瓦婿出来的人，您瞒着殿下养在外头这么多年，良心何在？最让本宫心寒的，不是你养外战，而是我的亲生女儿3年前就撞破此事，却选择帮你隐瞒。朱远州，你到底给浅云灌了什么迷魂汤，让她觉得我权势滔天，却不懂温柔，不善解人性，是个丑恶的统治者，让她觉得我不配做她母亲，更不配做你妻子。沈双帝，你满身血腥，只会算计，你懂什么温柔？你只会发号施令。瑶儿不一样，她才是我心里的光。你既然查到了，我也不装了。我警告你，你敢动瑶儿一下，我与你不死不休！
我自问待你不薄，你这忘恩负义的白眼狼，竟敢对殿下如此不敬！17年相伴，我护你尊荣，给你体面，信你忠心，到头来只换你一句不死不休。去死吧！你这个恶毒女人！看这副狰狞的样子，倒真不愧是血脉相连的妇女，连这股子对本宫的恨意都生得一模一样。你要干什么？沈双帝，我警告你，我是朝廷命官，是朝之重臣，你就算贵为长公主，也不能动用私刑。我要去圣上面前告你，我要去启奏陛下。重臣，朱远州，你说的重臣是指皇兄看在本宫的面子上赏你的那个翰林院学士的虚职，还是指这些年在本宫的庇佑下，那些官员虚情假意对你的奉承？看样子，这几年的安稳日子，倒真让他忘了自己是个什么东西。不对劲，朱远州能在魏国公府那种吃人的地方，在他嫡母手下忍辱负重这么多年，绝不是个没脑子的蠢货。即便他真的厌恶极了我，也不该在毫无退路的情况下，如此急切地与我撕破脸。他定是背地里寻到了新的靠山，既然如此，本宫便陪他演完这出戏。罢了，17年的情分，原来竟抵不过一个瑶儿。朱远轩，你既然如此恨我，我若是再步步紧逼，倒显得本宫真的不近人情了。你我夫妻17载，当初那些誓言犹在耳畔。远州，我确实舍不得你，但我贵为长公主，皇家的尊严不容践踏。本宫的驸马，此生只能由我一人。沈双帝，你别在这假惺惺的充当活菩萨了！你以为你还是那个能随手掌控我命运的主子吗？我告诉你，就算是陛下的亲妹妹，也别想让我罢官。你以为我离了你沈双帝就是个死吗？你以为我朱远州时至今日还没有别的靠山吗？时至今日，我早已不需要依附你，很快我就会一人之下，万人之上。到时候我要让你跪在瑶儿脚下认错。一人之下，万人之上，凭朱远轩这种货色，皇兄睿智多疑，绝不是个昏庸之主，怎么可能让一个依附公主的驸马掌握如此重权？他到底攀上了谁，竟敢在他面前如此狂妄？昭华来了，快给长公主赐座，端她最喜欢的云雾茶。皇兄气色红润，看来最近朝政顺累，臣妹这心里也就踏实了。这喜事儿嘛，确实是有一桩，而且灵儿参见陛下，陛下万福金安。朕不是让你在寝宫里好好休息吗？怎么又跑出来吹风了？陛下，灵儿惦念您。我久居京城，对后宫嫔妃了如指掌，可眼前这名女子，我却从未见过。现下天气转凉，若是冻着了，病了如何是好？日后有什么想要的，或是缺了什么，你便直接去寻皇后。朕已经交代过张氏了，在这后宫之中，一切紧着你的需要来，不得有误。皇兄自登基以来，向来以冷情寡欲称职，即便是对着相濡以沫多年的皇后，也是敬重有余，恩爱不足。可方才那份甚至透着卑微的温柔，竟然是我都不曾在她身上见过的。皇妹见谅，朕一见灵儿便有些魔障了。来，朕给你介绍介绍。昭华，这是灵嫔，她原本是皇后宫里服侍的，3个月前朕喝醉了酒，这不，如今已有了身孕。对了，还有一桩更巧的事儿。原本这丫头以为自己无父无母，朕便命锦衣卫去仔细查了查她的家世，结果你猜怎么着？她竟然是魏国公流落在外的亲生女儿。按辈分说，她与你的驸马朱远州乃是正儿八经的亲兄妹。皇妹，你说这巧不巧？魏国公的女儿，朱远州的亲妹妹，
难怪朱远州敢对着本宫叫嚣，一人之下，万人之上。原来他的底气竟是在这宫墙之内。皇兄子嗣不封，贵妃膝下虽有一位皇子，却也只有这一位。皇后张氏虽与皇兄相伴多年，可肚子始终没动静。她肚子里那个肉疙瘩，哪怕最后落下来不是个皇子，只要平安降生，这后宫乃至前朝都会有魏国官府的一席地。真是恭喜皇兄了！如今后宫有了这等喜事，大齐社稷有后，臣妹这心里也替皇兄高兴。灵嫔娘娘好生养着，等小侄儿平平安安出生，臣妹一定再备一份大礼，亲自送入宫来。谢过长公主殿下了，这镯子成色倒真是别致，果然是魏国公府养出来的血脉。这个灵嫔和她那个没出息的兄长朱远州一样，一旦得了势，居了高位，那股子傲慢贪婪的本性，连藏都藏不住。他根本没注意到我沈双帝今日满头珠翠，身着锦绣，却独独在这手腕上只戴了这么一只寒酸的镯子，因为那是我和皇兄已逝的母妃生前留下的唯一一件遗物。这镯子虽不值钱，却是臣妹的一番心意。臣妾这几日听宫人们嚼舌根，都说陛下最是疼爱长公主，连带着公主府里也是金玉满堂，富贵的紧。可今日一见，长公主这出手未免也太寒碜了些，给一个小辈见面礼，竟抠搜到这种地步，拿这么个破镯子来打发臣妾，这要是传出去，没得让人笑话长公主府家道中落呢。陛下，您说是不是？钦天监前几日可是特意为臣妾预测了星象，说臣妾肚子里怀的必是男胎，未来贵不可言。臣妾倒是无所谓，可肚里的皇子金贵，长公主总要再像样的表示一下才好，免得驳了皇儿的福气。灵嫔娘娘教训的是，倒是臣妹思虑不周了。既然这镯子不合娘娘眼缘，那以娘娘之见，臣妹送什么才算是有诚意，才配得上这位未来贵不可言的皇子呢？臣妾也是为了皇儿的将来打算，听说长公主手里还紧紧攥着那2万精兵。臣妾的儿子出生后，那定是要为陛下分忧，开疆拓土的。既然如此，长公主不如就把那2万精兵当做礼物送给臣妾的儿子，也算是给您未来的外甥添个护身符，您看可好？2万精兵，呵呵，他竟然敢张这个嘴！当年皇兄能够在这深宫泥潭中杀出重围，登基为帝，那2万随我征战四方的精兵，可是实打实的功臣。如今一直留在我手中，不但是我的保命符，更是皇兄对我最大的信任。灵嫔不过是个刚上位的清官人，若无人在背后撑腰，她怎敢如此直白地觊觎兵权？难道这是皇兄授意的？皇兄终于开始忌惮我了吗？若真是皇兄想要收权，那我今日便不仅是来诉苦的，而是来送命的。如果真的被皇兄忌惮了，那我就该重新思索一下退路，甚至……够了！你是个什么东西，竟敢窥探朝廷禁军！陛下，臣妾只是想为皇儿。好一个为了皇儿！来人，将灵嫔带到皇后宫里，让皇后好生管教。没朕的旨意，不许她踏出宫门半步。陛下，臣妾错了，长公主救救我，救救灵儿！皇兄息怒，是臣妹之过。灵嫔娘娘说的对，那2万精兵放在臣妹一介女流手里，确实名不正言不顺。既然引起了嫔妃误会，与其日后生乱，还请皇兄将他们悉数收回，交由兵部打理吧。皇妹，你这是在打朕的脸吗？朕绝无收回兵权之意。灵嫔那个没脑子的东西，定是受了魏国公府那帮老狐狸的教唆挑拨。你且放心，朕定会彻查此事，绝不轻饶。朕定会给皇妹一个交代。阿兄，你还是把兵符拿走吧。如今的朝华哪里还有心思管这些？您可知那朱浅云她竟然为了一个不知从哪儿冒出来的穷酸秀才，在寿宴上当众要与我断绝母女关系。云儿那孩子确实被宠坏了。皇兄，锦衣卫无孔不入，昭娇府里那点丑事，您定是早就知道了。云儿不孝也就罢了，可那朱远州他竟然背着我养了外室。皇兄啊，当年我们兄妹九死一生在血泊里夺嫡的时候，他朱远州在温柔乡里和别的女子耳鬓厮然，
我为您在战场上身先士卒、刀口舔血的时候，他们却在杏花巷里但月西厢。殿下，陛下心里终究是疼您的。这些藩邦进贡的奇珍异宝，全是世间罕有。陛下连犹豫都没有，尽数赏给了咱们公主府。他不是疼我，他是愧疚。方才在宫中，我主动交出兵权，他到底还是没忍心收回。陛下终究念着当年兄妹共患难的情分，皇家最重脸面。驸马在外养外事，辱没长公主，辱没皇室，陛下心里自然是清楚的。皇兄是天子，见惯了后宫粉黛，自然不觉得男子纳妾养外室是什么大错。可他清楚，皇家尊严绝不能被人踩在脚下。朱远州的所作所为，丢的是整个大齐皇室的脸面。殿下，这可是世间少有的点翠团扇。奴婢在宫中当差时便听说，皇后娘娘爱慕已久，前后跟陛下求了好几次，陛下都始终没舍得赏。皇后求而不得的东西，如今轻易落在我手中，赏得越重，越说明她心里在回避。皇兄赏了我满室珍宝，却半句不提申斥朱远阳，他这是在和稀泥端平水，一心想保下朱远阳，更想保下灵嫔腹中那个孩子。一旦灵嫔顺利诞下皇嗣，魏国公府必定借势崛起，到那时朱远州定会骑在我头上作威作罚，所以灵嫔肚子里的孩子绝不能平安生下来。老奴明白，一切听凭殿下安排。是谁敢拦着我在公主府的铺子里赊账？你们这群狗仗人势的奴才，竟敢背着我母亲耍这种下三滥的把戏！我是长公主唯一的女儿，你们敢不给我面子？等我见到母亲，定要她把你们全部发配到矿上去做苦役，让你们永世不得翻身！这不是长公主府的小姐吗？怎么成了这副模样？听说寿宴跟长公主决裂了，如今连府门都进不去了。是不是你？你这个老拼婆，别以为你奶过我母亲就觉得自己了不起了。我可是她亲生的女儿，是这府里未来的主子，我想要你死，你就得死！你信不信我让你连乱坟岗都爬不出来？云姐儿，若您此时还顶着长公主府郡主的名头，老奴自然该受着。可如今您已经为了情郎自弃身份，如果您不是长公主的女儿，见到老奴得跪下尊称一声柳上仪。贱婢，真是好大的脸，竟敢在我面前拿腔拿调！等我见到母亲，定让她治你个以下犯上！母亲，母亲，你可算回来了！这些下人都要造反了，他们竟然不让我进家门！母亲，你让他们走开啊！我要进府，我要吃御膳房送来的燕窝羹，我要回我那个铺了3层蚕丝被的屋子里睡觉。母亲，你不知道，王郎家里住的地方简直就不是人待的，那么简陋，那么小的3间茅草屋，竟然要挤着住10几口人。够了。他们虽然嘴上客气，让我单独睡一间，可那墙壁薄得跟纸一样，隔壁那些糙汉的呼噜声吵得震天响，我捂着耳朵一整夜都没有合眼。那屋里竟然还有老鼠，有拳头那么大，就在我枕头边上到处乱窜。母亲，我真的受不了了，你快让我回家吧。母亲，你快看，我只在那破地方住了1天而已，就过敏成了这副鬼模样，奇痒难忍，钻心的疼。你快让人去宫里请御医来，要王月平亲自带药箱过来，除了他，谁也治不好我，快去啊！这位还当自己是金枝玉质，人人捧着的郡主呢，求人还没个求人的样子，真当殿下是泥捏的。母亲，女儿真的知道错了，我不该顶撞你，我也没想到王家贫瘠艰苦到那种地步，根本不是人待的地方。以后我保证再也不和王间来往了，什么真情真意都没母亲重要，您就原谅我这一回，让我进去吧。你以为做的隐秘，从你踏出这府门的那一刻，我便知你心有不甘，特意派了暗卫跟着你。暗卫亲眼看见你和墙根那儿躲着的人密谋，
假意认错求我原谅，趁机进府，往府里唯一的水井中下毒，好让全府人为你陪葬。母亲，您胡说什么？我没有，我只是真心认错，哪里有什么密谋，什么下毒？我从前只当你蠢，被人三言两语勾走魂，今日一看，你是又蠢又毒，连下毒这种阴毒勾当都做得出来。拿下！母亲，你干什么？我没有下毒，我是真心认错，放开我！这就是你求原谅的诚意，你还敢狡辩？暗卫何在？把强跟那缩头乌龟揪出来！沈双帝，你少装受害者！这公主府有我父亲一半，当初若不是他守着，这府邸早被烧成毁了。你除了像糙汉一样带兵打仗、弄权杀人，还会什么？相夫教子、红袖之恋，你一样不会。若不是长公主身份，谁瞧得起你这满手血线的怪物？我要见父亲，他绝不会像你这么狠毒，他会接我回府，他不会让我受苦。你心心念念的好父亲，早已躲去外室温柔乡，抱着娇妻和未出世的儿子快活，哪里还顾得上你？直到今日我才明白，在我看不见的地方，朱远州给你灌了多少诋毁我、轻贱我的混账话。哼，朱远州，我晚点再收拾，先让他多舒服2天。朱氏女浅云品行不端，忤逆亲母，更妄想谋害当朝长公主，同谋王奸，包藏祸心，诱导郡主作乱。来人，将这2人就地按住，杖责20。是。沈双帝，你敢打我？我是你的亲生女儿，你除了会用这些粗鄙的军中手段，你还会什么？你就是一个只会舞刀弄枪的疯子！你即仗着本宫的身份耀武扬威，又打心底里瞧不起我带兵打仗的模样。你觉得军中手段粗鄙，那本宫今日便用这粗鄙之法，好好教教你什么是规矩，什么是尊卑。你竟然真的敢打我，沈双帝，你不得好死！殿下，下手也有分寸，未伤性命，全了您的母女情分。沈双帝，你这怪物，我恨你！母亲了，我错了，我真的错了，饶了云儿吧，好疼，疼死我了！打完了，送客，命人将他们抬走，送回王家。告诉王家的人，若是人死了，本宫不收尸。殿下，这江水伤眼，您慢着些，不这样，皇兄怎会相信我已是走投无路？昭华，你这是怎么了？何人竟敢让你委屈成这样？皇兄，昭华活不下去了。那朱浅云，他竟然为了回府挥霍，伙同那个穷秀才要往公主府的井里下毒。还有那驸马朱远师，他竟敢对着陈妹叫嚣，说他已有了靠山，很快就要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皇兄，他这眼里可还有您这位天子？昭华想要什么？驸马到底是灵妃的兄长，灵妃年纪小，即便说了什么胡话，那也是无心之过。至于驸马，他虽然野心大了些，但到底也没真做出害人的举动。那下毒之事或许只是个误会。云儿到底是你的亲生骨肉，哪有亲生女儿真想毒死母亲的？昭华，皇兄以前从未对我用过封号，我们曾约定只换名字，可现在为了灵妃那个还没出生的孽种，他竟然开始用名分来压我了。误会，那一包药粉就馊在他的荷包里。皇兄，箭在弦上，臣妹已退无可退。臣妹今日进宫只有一求，臣妹要休夫，臣妹要与朱浅云断绝母女之情，从此之后，我与魏国公府再无瓜葛。昭华，你都多大年纪了，怎的如今突然变得这般不懂事起来？夫妻吵架本是常态，你竟闹到要休夫断后的地步，成何体统？你也知道，景儿这孩子聪慧不足，难以承载大人。朕如今将希望都寄托在灵嫔肚子里的那个孩子身上。灵嫔若是诞下皇子，朕会亲自教导他，那是朕最看重的皇嗣。可他出生后需要一个强硬的后盾，昭华，光靠一个魏国洪府是远远不够的。
他需要你手里的2万精兵，需要你这个姑姑为他保驾护航。原来皇兄今日迟迟不肯允我修复，甚至不愿惩治朱远州，竟然是打着让我给林妃儿子铺路的主意。皇兄可还认得这道伤？当年夺嫡之争，我为您挡下那支毒箭，险些丧命。您亲口承诺，许我一诺，无论何时何地，只要昭华开口，皇兄绝不推辞。昭华，你这又是何必？今日我不求赏赐，不求权柄，昭华求陛下练行诺言，下旨长公主休夫。陛下，陛下不好了！灵嫔娘娘突然见红了！查，给朕查个清楚！好端端的皇嗣，怎么说没就没了？启奏陛下，微臣复查了灵嫔娘娘的闪石，在残羹中发现了大量的寒性蟹肉。娘娘体质本就肤寒，又是初次受孕，这蟹肉吃的太多，实在是保不住啊！后宫禁忌，谁给娘娘吃的蝎子？是娘娘自己说嘴馋，非要奴婢们去御膳房要的，奴婢们拦不住啊！不是蝎子，陛下，是有人要害臣妾，是长公主。陛下您看，定是这镯子的问题。长公主送给您臣妾时就没安好心，臣妾戴上之后就腹痛难忍。这镯子有邪气，它是想重死臣妾的孩儿啊！这种破烂货，水头这么差，根本就是烟撒之物。臣妾这就碎了它，为皇儿报仇。这是我母妃生前唯一留下的遗物。朕原以为你只是骄纵，却不想你竟如此恶毒。皇妹为了庆贺你怀孕，连母妃留给她唯一的念想都给了你，足见珍重。可你却为了掩盖自己贪嘴流产的过作，不仅诬陷她，还将镯子摔了。陛下，这就是个不值钱的破玉。哼，好一个不值钱！来人，灵嫔失德诬陷嫡亲，谋害皇嗣，给朕剥去位号，贬入冷宫。不，陛下，一只镯子而已。陛下，一只镯子哪有臣妾重要啊？陛下，臣妾知错了，臣妾是为了您的皇儿啊！长公主，你这个毒妇，是你害了我。皇兄，莫要太过伤怀，这玉镯碎了，不是您的错，也不是母妃的意，是灵嫔无福消受，不配佩戴母妃的遗物。母妃若泉下有知，定不会怪罪您的。您还记得吗？小时候您体弱多病，寒冬腊月里高热不退，太医束手无策，是母妃亲自跪在天坛，在冰天雪地里足足跪了3日3夜，只为求一碗保命的汤药。跪到双腿僵硬，浑身冻得青紫，也从未动过一丝放弃的念头。后来您要读书习字，母妃为了给您寻得天下最好的良师，把自己宫里最后一丁点赏赐，甚至连贴身佩戴的玉簪都舍给了太监，只为求对方能引荐良才。那时候所有人都知道，母妃这一生满心满眼从来都只有您这个儿子。可我记得的只有他为了陷害宠妃给你铺路，面不改色的将我推入冰冷刺骨的河水里。殿下，陛下此刻虽震怒，可灵仪毕竟是魏国公的人，万一日后陛下气消，或是魏国公在前朝发难，蠢货留着只会反复生事。进了冷宫便别想再出来，这宫里最不值贵的就是昨日恩宠。不过一个能生孩子的女人，这天下美色千千万，皇兄还缺她一个。殿下，那几个胡姬已经安顿好了，姿色家底都查得干干净净，只等您一句话就能入宫谢恩。让他们候着，皇兄刚折了朱远幽这颗棋子，心里正空着。我准备了这好多个美人，总得一个个按着时机送进去。这些女子以后就是我的眼睛。男人嘛，到底是不能太多的自由，尤其是当了皇帝的男人，一不留神就会学坏。
微臣参见长公主殿下，殿下万安。监正大人不必多礼，本宫今日出宫，特地来看看你。唉，想本宫劳碌半生，如今这把年纪，却落得个休夫弃女、孤家寡人的下场，当真是命苦啊！殿下何出此言？您身子康健，乃是大齐的福星。臣昨日夜观天象，紫微星策异彩夺目。臣算得殿下乃是多子多福的命数，此乃上天意事，长公主只需安心待之，必有后福。监正大人的话，本宫记下了，承你吉言。好一个待月西厢！朱远州，接旨吧。皇兄盛才，允本宫休夫。朱远轩，你瞧，这上纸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从今往后，你可以光明正大去寻你的奸人。你那心心念念的外室，以后生的孩子，也不必再顶着个无名无父的私生子蒙头，遭人嘲笑了。本宫亲自为你腾位置，你怎么反而不高兴了？沈双帝，你这个恶毒的女人，你以为你赢了吗？沈双帝，你不要得意，你且等着，等灵嫔娘娘在宫中诞下皇子龙翼，等我成了皇亲国戚，我定要回来找你算账。到时候我会拿回属于我的一切，你这公主府，你这兵权，全都是我的。30年河东，30年河西，莫欺！加油！柳嬷嬷，你听见了吗？奴婢听见了。这驸马爷也真是，同为夫妻这么多年，他怎么还不了解殿下您的做事风格？这长公主当真是说休就休，半点情面不留啊！这都个把月了，长公主还真沉得住气。你们说，她到底什么时候去把云姐接回来？这可是亲生骨肉和17年的驸马，我还是不信她能如此狠心到底。保不齐明日就得去寻朱远收回来。我看悬。不过那朱远州到底是成婚17载的驸马，这会儿在外面磨一磨性子，长公主心软了，保不齐哪天就原谅他了。咱们就等着看吧。柳嬷嬷，他们倒是比本宫还操心，竟在这儿打起赌来了。一群长舌妇罢了，殿下的态度如铁石，他们哪能明白？倒是那魏国公府最近传出的消息精彩得很。远州，收收性子。我听闻长公主这2日还在气头上，你在这躲2天便罢。女人嘛，都是要哄的。等回头你回府，跟以前那样说2句好话，多服个软，她准能保准立刻同意你纳妾。咱们国公府以后可还要仰仗长公主呢。来人，魏国公夫人呢？怎么还没过来伺候？瑶儿怀着身子，这是未来的国舅爷的种。嫡母，劳烦您亲自过来，给瑶儿更衣布菜。若伺候的不好，等我妹妹生下皇子，我定要在陛下面前说道说道。我告诉你，灵嫔娘娘的孩子还有几个月就要降世，等到那天，我就是皇嗣的亲舅舅。我要带着圣旨，亲自去长公主府，当众打沈双帝的脸。我要让他跪在我面前求我回去。瑶儿，你且再忍一忍这府里的冷眼。等宫里我那妹子诞下龙子，我被封了国舅爷，头一件事就是给你正妻的名分。到时候我定要让人8抬大轿，绕着那长公主府走上3圈，风风光光迎你进门。咱们这胎最好是个女儿，等她长大，就嫁给灵嫔娘娘的小皇子。亲上加亲，一国之母。到那时，我要让沈双帝跪在你面前提鞋，咱们的好日子就要到了。父亲，您下朝了，灵妃那里的胎气可还……逆子，
你这个没用的畜生！我今日在金殿上被陛下当众申斥，被同僚们笑话的抬不起头。长公主修复这么大的事儿，你竟然敢瞒着我！你的驸马位子没了，翰林院的官职也没了，离了长公主，你就是个臭要饭的！我打死你这个自作聪明的烂货！这算什么大事？父亲，丢了驸马的名头又能如何？沈双帝不过是一介女流，不做驸马，我照样能平步青云。等灵嫔生下小皇子，我便是国舅爷，说不定以后我还是未来的国丈。到时候，就算是长公主，也得看我朱家的脸色行事。别说了，你住口吧！哪儿还有什么国舅爷？哪儿还有什么国丈？父亲，您这是什么意思？宫里是不是灵嫔出了什么岔子？是不是陛下那边岔子？是他添的大祸。灵嫔那个没出息的丫头，贪嘴吃多了蟹子，落了胎。不可能，怎么会他下的巧？这是沈双帝那只威胁过我，他肯定是记恨灵嫔得了宠，是他害了灵嫔娘娘。父亲，走，咱们现在就去宫门口跪着，咱们去告御状。沈双帝残害皇嗣，大逆不道。陛下那么看重灵妃这一胎，只要咱们咬死是他干的，他必死无疑。走啊！告御状？你拿什么告？陛下比你更想弄死那个背后黑手。他亲自督察锦衣卫，动用了所有行刑，把后宫翻了个底朝天。可得到的真相就是灵妃自己贪嘴，没有查出与长公主有任何关系。甚至就在刚才，宫里传出密信，灵嫔娘娘在送往冷宫的半道上意外暴毙，死因不详。完了，全完了。云儿，快别哭了，你这样我心都碎了。瞧，这是我让娘特意给你炖的母鸡汤，鲜美的紧，你趁热补补身子。那可是全家攒着换油盐钱的老母鸡啊，这败家儿子。这是什么味道？一股子骚腥且咸的要死！这种粗劣的东西，你竟然拿来给我喝！云儿，这已经是家里最好的了，我娘平时都舍不得碰一下。我以前在府里喝的是百鸟参羹，穿的是苏杭云缎，现在你让我住这漏风的土屋，喝这种喂猪的残渣，王坚，你是不是在消遣我？哥，那里面有肉。走开！别用你们那脏手碰我！这么难喝的东西怎么能入口？王坚，你是不是不爱我了？云儿，都是我没用，我这就去想办法，绝不让你受半点委屈。娘，云儿那是千金之体，受不了这罪。您再给儿子弄点钱，街坊四邻能借的我都借遍了。坚儿，你疯了！你连你哥家的口粮都拿去换细粮了，哪里还有钱？娘，您那儿不是还有压箱底的？那是儿子的前程啊！等云儿回了心，咱们要什么没有？老鼠，王姐你死哪儿去了？这床板硬得我骨头都要碎了，还有这饭菜，连公主府里的狗都不吃。我以前在公主府可没受过这种苦，为了你，我屈尊降贵来到这猪窝一样的地方，你怎么能这么对我？你是不是想看我死在这儿？云儿，我哪怕是去卖血，也会供着你。只是我这心里实在不安。你本是9天上的凤凰，落在这尘埃里，我这做丈夫的心如刀绞啊！云儿，长公主向来最疼你，若你能回府，哪怕只是跟她服个软，要些银子回来，你也不必受这床板硌腰之苦，我也能风风光光的把你接回去，不是吗？云儿，算我求你，这家里真的揭不开锅了，你就回公主府跟殿下认个错，哪怕只是拿些贴补银子回来。不，我绝对不向他低头。他当众打了我20大板，还把我赶出家门，我现在回去岂不是自取其辱？
你不低头，全家人跟着你喝西北风吗？你除了会在这儿抱怨摆你闺女的架子，还会干什么？王坚，你竟然敢这么跟我说话！你别忘了你以前是怎么求我的！鱼儿，我不是人，我是畜生，我打死自己，可我这都是为了谁啊？我只能眼睁睁看你在这破屋子里吃不好睡不好，看着你原本细嫩的手去碰那些粗活，我这心如刀绞啊！我是因为太爱你了，才劝你向长公主道歉。你是天上的云，是千金之躯，不该在这如此蹉跎。若是长公主能原谅你，让你不再受苦，只要你能重新过上好日子，就算长公主让我现在去死，我也心甘情愿，绝无怨言。云儿，你懂我的心吗？王郎，快起来，我知道你的心。没关系，就算没有长公主，我朱浅云一样能过得很好。你等着，我闺中密友很多，从前他们在京中应酬，哪个没受过我公主府的恩惠？谁手里没接过我送的头面？我现在就去找他们，只要张个嘴，要回来的银子足够咱们这辈子衣食无忧了。开门！柳如烟，你给我出来！我是朱浅云。哪来的疯婆子？这里是尚书府，冲撞了贵人，你有几条命赔？滚远点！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我是长公主的亲生女儿。柳如烟呢？让她出来见我。见过柳姑娘。哟，这哪儿钻出来的叫花子，竟然敢冒充郡主？柳如烟，你个丧良心的小蹄子！当初你生辰，我送了你2副价值连城的红宝人头面，你拉着我的手说这辈子是我最好的姐妹。如今我落难了，你就是这么对我的，我真是看错你了。送我东西的是长公主的女儿，如今长公主断绝关系，弃了亲女，这事儿天下皆知。你算个什么东西？不过是个跟穷书生私通的破鞋。哼，速速离去，不然可别怪我不客气，叫人把你扭送官府，治个冒充皇亲之罪。哟，大贵人回来了，银子呢？金条呢？合着跑出去1天，连根毛都没捞着。我弟弟为了养你，连家里下蛋的鸡都杀了。你倒好，白吃白住，屁用没有。什么长公主女儿，我看就是个丧门星。我王家不养闲人，没钱就给我滚去刷马桶喂猪。丧门星，跑了一整天，1两银子都没见到，还有脸回来吃饭？我王家不养你这种只会白吃白喝的废物。当初吹得天花乱坠，说是长公主唯一的女儿，我看呐，长公主是恨不得你死在外面。王郎，你帮帮我，他们这样打我，你就不说句话吗？我真的错了，是吗？看到他们一起来，我一点都不意外。这世间的蝇营狗苟，终究还是会聚在利益面前。殿下，千错万错都是臣的错，臣被猪油蒙了心，被那外面的狐媚儿给迷了魂。我知道我错了，您看在留我们夫妻一场，相伴17载的份上，就原谅我这一回吧。一日夫妻百日恩啊！当年皇兄夺嫡，咱们过得那么艰辛，那么难的关头都走过来了，你不能因为我一时走错了路，就真的不要我了啊！母亲，都是女儿的错，是女儿识人不清，被那王家的甜言蜜语蒙了心，错把玉木当珍珠，驳了母亲的好意，伤了您的心。女儿从今往后一定痛改前非，再不提那什么真情假意，事事以母亲为先。求您看在血脉的情分上，饶了女儿这一回吧。我是您唯一的孩子，这长公主府的一切将来都是我的，您不能真的不管我啊！原本我是打算这辈子就守着这一个女儿过活的，可谁能想到这枯木竟然也能逢春。这里
正有一个鲜活的小生命在茁壮成长。我沈双帝拼杀出来的荣华，绝不会再给那个养不熟的白眼狼，也绝不会再让我的孩子误入歧途。唯一的孩子，不，朱浅云，你太自以为是了。这公主府继承人的位子，马上就不是你一个人的了。青天剑监正亲自批的卦，说本宫乃是多子多福的命相，本宫腹中已有皇嗣。怎么可能？你哪来的孩子？你背着我跟谁怀的孩子？你这荡妇，竟敢背着我与奸夫有染！护驾！你这残害皇室血脉的毒妇！你赶紧把那孽种给我打掉！只要你打掉他，本驸马可以既往不咎，让我回府。否则，我定要去陛下跟前告你个淫乱共回之罪。殿下，莫要让这种疯狗的吠叫惊了咱们的孩子。怎么，朱远州，你刚才不是还叫嚣着要见奸夫吗？看清楚了，这是我孩子的父亲楚策，太傅家那个最小也是最有才名的幼子。皇兄已经见过他了，等孩子瓜熟蒂落的那天，本宫便会亲自入宫请旨，求皇兄给我们赐婚。到时候，这长公主府自然会有新的男主人，以后他就是我昭华长公主名正言顺、皇兄莫使的驸马。来人，将这两个污了本宫眼目的东西乱棍打出去！沈双帝，你这个贱人，你不得好死！母亲，你不要赶我走，母亲，爹，等等我！别跟着我！爹！父亲，您何必打我？哪怕她是长公主，归根结底她也是个女子，女子就该依附男子活着，这是天经地义。我还没死呢，我还没进棺材，他就想要另嫁。他竟然敢怀着野种让楚家那个毛头小子上位，我不允许，我绝不允许！朱远州，我不管你心里怎么想，你最好搞清楚一件事：长公主这条线，你最好能让她回心转意，让她重新纳你入府。如若不能，你便立刻给老子滚出魏国公府！从此以后，朱家没你这个没用的儿子，魏国公府也丢不起这个脸。父亲放心，儿子明白，儿子保证一定会风风光光重新回到公主府，绝不让您失望。哼！怎么，朱远州去求皇兄了，还是跪在门口哭丧了？殿下，那朱远州简直畜生不如，他没回魏国公府思过，反倒是跑去找了那个王坚。按卫报，朱远州竟然唆使王坚，让他尽快让云姐儿怀上孩子，等生米煮成熟饭，就去大街上闹，去宫门宫口跪。依您为了皇家颜面，认回云姐儿。他说要是您不认，就让云姐儿给那穷秀才做妾，让堂堂长公主的嫡亲女儿给个落榜书生做小。朱远州这个混蛋，他可是云姐儿的亲生父亲啊！真是不出本宫所料，朱远州的胃口从来都是这么脏。祖宗，再吃一口，吃完这一口就不吃了。不吃，太难吃了！连你也敢欺负本郡主！老盆婆，你敢打我？我打的就是你这个吃白饭的贱货！砸我的碗，摔我的孙子！你当这是公主府呢？呸！你们等着，等我回了公主府，等我拿回了权势，你们这些贱民通通都要死！我要把你们全家挫骨扬灰！还做梦呢！没人要的贱蹄子，还想着回公主府当凤凰。京城里早传开了，长公主她老树开花，早就已经生下了新的继承人。现在公主府里所有人正准备给未来的小主子办满月酒。你这种被扫地出门的赔钱货，还妄想回去做大小姐？我呸！哼！殿下，云姐儿被打得不轻，那王家婆子嘴也碎，把您生下小种子的消息全抖落出去了。哦，那她现在是什么反应？我倒是有些好奇，知道了这个消息，我那自视甚高的女儿还能撑到什么时候？满月岭繁杂，辛苦你替本宫周旋了。能为殿下和灵儿操劳，是楚策的福分。这真是那个曾经连指甲缝都要用香膏揉搓、娇艳刁蛮的朱浅云。母亲，救救女儿吧！女儿真的活不下去了。古人云：云里品为妻
为妾妾。当初我满脑子真情实感，无名无分的跟了那王家，可如今我怀了王家的孩子。王家人说了，他们说，你若再不肯认回我，再不肯给王家封赏，他们就要在那破草屋里摆一桌剩菜，让我给王娟做妾。母亲，我是您的亲生骨肉，堂堂长公主的亲生女儿沦落到给穷书生做妾，您丢得起这个脸吗？您真的能眼睁睁看着女儿为妾吗？殿下，纵然我有万般不是，您就是再不愿意原谅我，也不能眼睁睁看着云儿这般可怜呀！你瞧瞧她现在的样子，王家那等人家怎么可能待她好？她本是金枝玉叶，如今却在这泥潭里挣扎。殿下，你也是做母亲的人，怎么能如此狠心，真要看着亲生骨肉去给乡野村夫做妾吗？是啊，阿弥陀佛。瞧这孩子多可怜啊，露出的手背上全是冻疮和旧伤。殿下慈悲，快快将人接回来吧。公主府家大业大，左右也不差她这一口热饭。何况她肚子里的孩子，不管生父是谁，那也终究是您的亲外孙，不是吗？你自己不管不顾，如今却口口声声指责本宫狠心。这世上的厚颜无耻之人，本宫见得多了，可像你这样又蠢又坏的，还真是罕见。刚才哪位夫人说血缘无法割舍？哪位夫人觉得她这一身伤可怜？本宫倒有个主意，既然各位如此心善，不如待会儿散了席，便把这朱浅云领回自家府邸去，好生供着宠着，全当是全了各位的慈悲心肠，如何？本宫可没你们那般菩萨心肠。朱浅云，你记清楚了，一个不随皇家姓氏，甚至联合外人妄图谋害生母的女儿，本宫说不要，便是一生一世都不要了。来人！朱远娟咆哮公堂，冲撞灵儿满月，给本宫打断她的一条腿！朱氏女满口污秽，辱没皇家，给本宫掌嘴20！史双帝，你敢！我是读书人，你竟敢滥用私刑！我错了，求您别赶走我！这些主意都是父亲出的，是他和王坚逼我的。他们说只要我怀上孩子，用清白要挟您，您就一定会认回我。这些都不是女儿所愿啊，是他们教唆我的。母亲，您原谅女儿这一回吧。太晚了，朱浅云，你们在王家茅草屋里的那些密谋，暗卫一字不落的都报给了本宫。我给过你无数次机会，只要你肯偷偷回府跟我说一句真话，本宫尚且能给你留一口饭。可惜你眼里只有利益，既然你10000次选择了算计，那这最后的情分，本宫就只好收回。沈双帝，你凭什么还要生孩子？你都这把年纪了，你凭什么生？没了孩子，你就只有我一个女儿。你的一切，这公主府的一切，本该都是我的。朱浅云，你发什么疯？我不会允许你生下那个野种的！谁也别想抢走我的荣华富贵！这公主府这满屋子的金银财宝，全都是我的，都是我的！今日在场各位做个见证，从今往后，谁敢接济朱远生与朱浅云，便是与我长公主府为敌。本宫与这父女2人不共戴天。滚开！没长眼吗？我是世子，我要见父亲。世子，老爷说了，从今往后，您跟这魏国公府没半点干系了。老爷已经开了祠堂，将您逐出族谱，从此再没你这个儿子。瑶儿，我的儿啊！老爷顾念父子情分，本夫人可不。尔等低贱下人，也敢让我堂堂国公夫人给你的安杂货更衣布菜？朱远轩，这就是你的报应。朱远轩，你看看你这副德行，从前仗着长公主的事，你在这府里横着走，现如今你算个什么东西？一个被皇室休弃的丧家之犬，竟然还敢让本夫人亲自去给你那勾栏里的下贱外庶更衣布菜？尔等低贱下人，死到临头还做着青天白日梦，这就是你的报应。来人，
把他这晦气东西轰走，莫要脏了国公府的门面。快别叫！殿下还在府中等我。本驸马立了大功。殿下，我是远州啊，我是您最疼爱的驸马。快闪开！不要命了！我才是驸马，我才是召唤长公主的驸马。你们都是骗子！随着长公主的厌恶传开，上京城里人人对王家避之不及，只得举家狼狈迁徙。你这个丧门星，害得我家坚儿前途尽毁！要不是看你肚里还有块肉，老娘早把你扔进护城河了。殿下，李二才多大，您就急着教他说话了？本宫的儿子自然要比寻常孩子早会些。